各位乡亲早早，欢迎收看今仔日6月2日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先开始来关心热天到啊，大家爱去海边啊，也是溪边耍水，一定爱细致安全。有6个高雄内的高中毕业生，小招去台南安平渔光岛耍水，结果有2个人互海泳卷去，一个人跳楼救，尾也有1个人失踪。海巡伫昨尾暗暝有找到失踪的学生囡仔，不过已经不幸渡水死亡。 人员坐树林船伫海上来回找找，希望找到失踪学生的下落。台南渔光岛1日下晡2点外发生渡水意外，6个为高雄来共款是高中好朋友的高3毕业生，小学来耍水，其中2人互大型赶走。朋友发现了后，赶紧去救人，也差1点发生意外。被浪打走，然后我当时在这里，然后看到的时候。 一个已经很远了，我救不到，然后一个过去救，然后自己也溺水，然后我就只能在我能力范围之内把他们拉回来。有点掌握车，掌握还没来，就是走过去可以吗？ 游客学生因为遭到渔礁坐伫山坡，马上被送去基比病院。海巡出动树林船水上机车，搁新增空中侦察机等，伫秋茂园上港的北平埔花到渔港南平埔花之间，找找失踪的现场的学生。 因为这边有离岸流吼，里面的漩涡很强，我们怕是说还在漩涡里面吼，很难找得到。陈爸爸，你知道你小孩子今天会来这边玩吗？不晓得啊。那你是接到？哎，对，我在上班。在下晡6点10分，伫北平埔花马扎岳附近发现现场的少年已经无生命现象，家属叫伊名，双手核实祈祷。 现场的少年被送去国综合病院，医师全力抢救，医院伫暗时不治。渔光岛市上港水系禁止耍水、游水，岸边有警示标志。去年10月，共款发生伫遮渡水。今年5月，因为热热特别到位，台湾市府成立水系安全网，公布适合耍水的开放水系等等。想要到也是有学生走来遮耍，海巡也过一摆提醒民众爱遵守禁令，唔通就安尼落水，才袂发生意外。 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关心疫情，昨昏咱国内的本土病例是新增加56339例，中重症有209例，死亡个案有115例。针对搁再画到的定义，疫情指挥中心是表示，专家会议进前有讨论过，只要是3个月内症头变严重、快筛阳性，也是 PCR 阳性，而且 CT 值伫27以下，就算是第2摆感染。 若指挥官陈时中伊画到了后，已经过7天，也毋过伫昨昏，伊快筛也是阳性的，所以伫昨昏伊共款无出现伫记者会。新冠本土病例搁转来5日头，21礼拜2新增加56339例本土病例，个案分布以中南部为主，前3名是台中市、高雄市甲新北市，中重症新增加209例，死亡有115例。 每个星期的星期2跟星期3公布的数字都会是1周当中最高的，因为会有一些这个确诊的案例，可能是在星期1的时候透过视讯确诊，然后在星期1的晚上到星期2中间进行这个上传资料。 另外也新增加2例儿童重症病例，其中一个是4个月查甫婴仔，本身有心脏病，5月底因为落下这个镜头去病院挂急诊，后来皮肤出现代理旧斑，电光显示肺炎。另外一个是2岁查甫囡仔，有样型病史，6月底因为发烧慢慢送医，也是诊断肺炎，伫家护病房治疗。 我们的儿童重症个案是有65位，其中今天新增的2位都是肺炎的个案，所以肺炎目前是累积有15例。那死亡的个案跟昨天一样是维持18例，没有增加。若是外界关心第2遍感染的定义，指挥中心表示，进前调开专家会议讨论，放量认定3个月内符合2个条件，就当作是定服感染，包括用药等相关配套流程，听候最好了后才会正式对外公布。 搭配的这个有症状恶化的话，它需要就是有这个抗原快筛阳性，或者是说有 PCR 阳性，而且 CT 值在27以下，就 CT 值小于27这样的情形，所以是选择一个可以是抗原快筛阳性，或者是说 PCR 阳且 CT 值小于27。那如果搭配这2个条件，专家们是认为说就可以符合我们重复感染的这个定义。本土疫情缓和，单日确诊数是不是有希望降到1万例以下？罗义军是讲，各区开始脱离高原期，各县市确诊数平平啊。不过即马天气变热，民众遵守挂喙安可能会无遮好。
伊个人认为2礼拜后病例数降到1万例以下，无遮乐观。另外，非随便体儿童疫苗第2期会伫6月2日开始做，目前已经有78万个囡仔完成第1期辉瑞儿童疫苗的注射。记者综合报道。那咱过来是出现2个人，亲像是 Miss A 个案，已经指挥中心是表示，一个是50岁的查甫人，伊伫6月初确诊好啊了后，1礼拜过出现器官发炎、衰竭的情形，落尾过身。另外一个是20多岁的查甫人，嘛是确诊好关了后出现肝也有腰子发炎的症头。国内新冠本土疫情已经有300多万例，即马出现2例，疑似是 Miss A 多人多系统发炎症候群的个案。指挥中心表示，一个是伫6月初，一个男性50多岁死亡的个案，为着新冠病毒了后11天左右，出现几个器官发炎、衰竭，迄当中检判有心肌炎、肺炎，诊断内底嘛有写着多系统发炎 Miss A。毋过伫6月初公布的时阵，是写肺炎合并几啊种衰竭，那另外一个是一个20多岁的男性，为着新冠病毒了后，出现肝甲腰子等等器官发炎的病变，嘛有休克的情形。毋过并无严重心脏疾病的条件，所以这2个案例并无完全符合美国 CDC Miss A 的定义。那后续再经过这个病例的检视的话，再跟这个美国 CDC 的 Miss A 的病例定义，这个是国际上通用的一个病例定义来对照，那是认为说初步的判断是说，他因为没有这个所谓最上面这个临床标准里头提到这个发烧38度这样的一个症状，因为还是审慎起见，我们会提到我们的专家会议再去做进一步的报告跟讨论。指挥中心表示，大人的 Miss A 比囡仔的 Miss C 减真济，是较少看的。国际上通用病例的定义，嘛敢若美国 CDC 有定出来，包括年岁伫咧21岁或者是21岁以上，住院超过24点钟，或者是因为疾病来死亡，而且符合主要临床标准严重心脏的疾病，或者是皮肤起裂啊，合并无不良的结膜炎，而且爱符合临床甲实验室标准的患者，才会来做是 Miss A。国内医师指出，虽然本土确诊人数逐天有咧减少，不过确诊了后2礼拜至12礼拜，可能会产生 Miss A 个案，而且甲囡仔的 Miss C 来比，致死率是加真悬。这个 Miss A 它不是一个轻症哦，它甚至比这个 COVID 重症死亡率还要高哦。在很多的案例报告，它的死亡率是7%到10%，可能是儿童的在3到5倍以上。那主要就是说，这个 Miss A 的一个形成现在主要的假说就是说它有个超级抗原，是来自于我们的新冠病毒，然后我们的免疫系统呢，因为这个超级抗原呢，对我们自己身体的器官呢发动一个无差别的攻击，所以它是一次好几个器官呢都受到损伤。医师表示，为着新冠病毒会变重症，大部分拢是侪岁人或者是有慢性疾病等等的患者。不过外国的研究显示，会得到 Miss A 的人，大多拢是免疫力较敏感的族群，而且有2/3拢是少年人，大部分是较大颗的，过去身体健康无慢性病，所以提醒大人若是去画着了后，常常发烧烧甲真厉害，有少数的人还佫有目睭发红，或者是皮肤起裂啊，若有拄则讲到的症状，都要去互医生做检查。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咱来关心咱国内头一个当场死亡囡仔2岁恩恩，伊的爸爸在追查因果送病院的真相，想要知影讲是倒位失角擦。伊即马新北市的录音档封闭出来了后，伊是指控新北市的卫生局电话拢无人接，接通了后态度佫无要无紧。伊认为就是这款态度才害死因囝，所以无排除讲要提出告诉。新北市长侯友宜是表示，新北市卫生局的人员拢是依照中央的规定咧执行，无因果送病院这款代志。那疫情指挥中心是表示讲，中央是规定讲，119收到报案、接到报案的电话了后，应该是哪派车哪联络卫生局，毋是讲一定要等到卫生局同意，救护车才当出去。囡仔已经意识袂清，问阮妈妈无助救援的口气会错。根据周刊压出的录音档内容，119接到报案了后，几下摆敲电话联络新北卫生局所，拢无人接。现在是下班时间，请于上班时间再来电。经过20多分钟了后，才总算接通当时唯一有权派救护车的卫生局。要不过，当卫生局听到消防局人员转述囡仔身上出现紫斑的时阵，煞是回应，请等一下。发烧，然后好像状况不太好，有紫斑。好，我来问看没啊？起码北医就办呢。OK。如果再进线的话，你要稍等吧。他们没有把他们正在处理的一条小生命，那是我的儿子。
当做一个很慎重的事情在看待。文文爸爸后天流目屎，控诉官僚责任，批评录音档根本就无告知纪律。消防局长甲卫生局长拢在讲白贼，连夜议员也批评校市府政策错误，自创专台的确诊者爱卫生单位同意，才会当派救护车的规定，才会造成延误就医。听到孩子有紫斑出现的时候，应该要有基本的概念，就是说这个孩子已经是在非常危急的状态了。为什么你卫生局的接电话的人员还可以这么云淡风轻的不当一回事？疫情指挥中心也公布消防指引，表示只要符合意识未清喘还是喘气困难，继续胸腔痛、胸腔郁等任何一项症状以救收案，应该派车同时联络卫生局，临时经过卫生局同意才会当发车。新北市卫生局声明，是依照当时中央相关规定执行，并无延误就医。所有在防疫的过程都必须要按照中央 CDC 它所提供的防疫指引，并没有自行订定什么样的新北指引。目前这个案子已经进到司法程序，只要司法单位有需要，我们就要全力配合调查。新北市议会民进党团日再度加急动员，要求侯友宜到议会报告会时咧，我要求市府追究责任，应该法办就爱办，爱处罚的就爱处罚。记者综合报道。在其他消息，咱来关心天气。今仔日的天气真热，高温有可能升悬到36度以上。东南部有机会出现回小风，咱做伙来看温度。今仔日太平洋高压增强，这礼拜的天气拢是高温烧热。下早也是侪云到好天，若过昼了后，大台北、东北部各地山区拢会落西北雨，也是雷公雨。在气象局嘛发布高温的警示，今仔日中昼左右，伫南投、云林、嘉义市区、台南、高雄、屏东，也有花莲，拢是感觉式的高温灯号。高温有机会升到36度，湘北是黄色的灯号，嘛要提醒乡亲，日头即天是今仔日是真美，爱加啉水，唔通着沙。这几天拢真热，昨昏嘛同款。昨昏咱全台湾有11个县市拢伫高温特报的范围内。若花莲昨昏上热，要挖豆的时，高温是升到37度1。另外，屏东、高雄的高温嘛拢超过36度。天气遮尔热，用电量就会真悬。虽然昨昏无破纪录，也毋过嘛超过3850万千瓦。若经济部伫后礼拜6月27要开7月份电火钱敢要起价会议，外界即马有风声讲，用电的大户电火钱可能会起价。今年24节气的夏至是21，嘛是日时的时间上长的一天，真烧热。气象局针对全台湾11个县市发布高温的特报，花莲上热，我要到的时阵上高温是37.1度。屏东甲高雄的气温拢有超过36度，用电量虽然无超过20个记录，不过尖峰电力的负载量嘛超过3850万千瓦。也若比转用量率，台电估算是8.59%，用电出现警示感觉式的灯号。温度太高了，节约用电吗？我觉得不太可能，就在家里吹冷气。台电预估今年用电量会创下历史新高，会超过4000万千瓦。不过现阶段台电面临卖一度电对亏损一度电的困境，因为国际燃料继续大起。后礼拜1、27会召开电价审议会，无排除会起电钱，而且可能敢若锁定用电量真大用户。制造业会出走，一定会出走。执掌用电大户，那就是处罚用电大户，受政府处罚，我们就应该出走了。工商协进会理事长林碧峰认为讲，现阶段通货膨胀的压力真大，建议就要分阶段来起电钱。不过，宜美食品董事长高志雄认为讲，应该一定程度合理来反映电的价效。全部都不涨，变成电力供应亏损几千亿，税收的预算对经济也是不利的。台电表示，电钱敢是要起，27就会决定，物价甲燃料的成本拢会考虑在内。不过受到法规的限制，就算是起电钱，上济嘛敢若会当起3%。台电今年的亏损，百面是会阁扩大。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做伙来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中国时报》。新北的地检署抓到警察，也有代办业者斗空，警察先收乌西钱，违法开出不实的罚单，互吊扣的汽车牌变作吊销，车主只要去立罚单，就会当去请新的牌照。检方是大动作，约谈新北、桃园、新竹县加强有高的警察，另外还有业者，也有监理所的人员38个人，加证人41个人，专案移送法办。
来看联合报，已经做行政署长做5档的陈家钦，昨昏风声伊要提早退休，这申请已经送到内政部，这是引起警界也各界政坛拢在讨论，因为年底特别选举啊，伊伫选前5个月请示，嘛影响规个警察体系人事的布局。来看自由时报，经济部能源局昨昏有告修正再生能源发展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规定新起的也是改建达到一定规模的建筑物，爱去设太阳光电。相关的细节会甲内政部先讨论，希望年底之前会当定出主法出来。继续关心中国军机直头飞来咱台湾扰乱，昨昏继强阁飞29抓，侵扰咱西南防空识别区，创下今年甲打第3济纪录。啊，那咱的军方嘛有随间赶走。空军公布日台南西南空域空情动态，总共有29军机进入西南防空识别区。有运9通信对空机1架次，运8电侦机1架次，轰六机6架次，运油2空机1架次，空警500机2架次，运8反潜机1架次，兼1战机8架次，苏凯3空战机4架次，兼11战机5架次，总共29架次。特地做的是运8电侦机、运9通信对空机、轰六等罕见飞出8艘海峡，到台湾东南岸外海空域了后，搁照原路转去。这是今年以来中共军机5日绕台架次第3济纪录。台海紧张情势无等好，国军最近伫屏东九平基地举行例行飞弹射击操演。中机一直绕台，事件意味真高。台湾空军依照惯例派空中巡逻兵力应对，公布区里防空飞弹监视追踪。记者综合报道。那咱国军最近是咧屏东进行成功操演，另外昨昏军部试验国家队嘛成立，但总统蔡英文嘛亲身到南去主持。官兵操作 DMS 双联装气舰飞弹顺利拿查目标。国军汉光演习前上大实弹操演，其中一项就是新疆操演，针对气舰飞弹进行考验。气弹飞弹伫俄乌战争中贡献真大，真受注意。陆军甲海军陆战队拢有配双联装气舰飞弹，射程会当达到4000公尺，主要用伫低空拿查。一次成功的操演，其实它背后有很多要努力的地方，包含了从计划作为到训练，到后勤补保，以及到场地准备，我们在跟地方乡亲的沟通协调上面，所以我们都做了很多的努力。国军强调，成功操演都是验证部队防空作战能力。国军2日伫屏东实弹演习，军事媒记录到强军早起密集派遣军机进入咱西南空域，有15架这么多，挑战意识真重。若是头一只国造尖南扁明年落水，互人当作是行进最后一里路的国家军务实验室。去年确定起伫高雄兴达港，预定民国114年完工。毋过，敢若有实验室嘛袂使。主导计划的海委会国家海洋研究院邀请4间大学做技术整合，第2日成立军务试验国家队。总统蔡英文亲身落南主持国家队成立大会，凸显中央对国南国造的决心。这几年来，国建国造的海巡和海军的舰队、舰艇一艘一艘的下水成军，我们用行动和成果让世界看到台湾造船的能量，还有我们守护国家的决心。还有的时候，我们的设计的机密也有治安上面的一个问题存在，所以必须要把这个技术留在台湾。实验室要整合台顶大学的专家试验能量，也佫有中山大下水下载具技术，希望未来军艦、舰艦甲海巡艦这专家会当直接拢伫台湾做完整的试验。记者综合报道。说到来国际上要紧，甲乡亲咱做伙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打，目前伫全世界确定病例已经超过5亿4000万例，死亡人数超过634万人。咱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56404例，目前咱台湾即阵的病例计共超过338万例，日本超过900万例，韩国超过1800万例。目前全世界的病例数上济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
美国超过8800万例，印度超过4300万例，巴西超过3100万例，欧洲的国家英国超过2200万例，伫法国是超过3000万例。真侪国家即马防疫规定拢已经放零啊，所以真侪外国人嘛拢已经出门去佚佗啊。这是造成航空业即阵欠卡手，欧洲有几个机场因为欠劳工拢出问题。旅游市场各回温宣是好消息，不过目前恐惊毋是去欧洲佚佗上好的时机。位于布鲁塞尔、阿姆斯特丹到伦敦机场正乱，这拢甲机场欠工有关系。大部分机场的行李搬运工、卖票员、甲机组人员，疫情期间扣人死头路，要互人力快速到位真困难。英国的希斯罗机场20就因为欠工这个技术问题，取消30个航班，超过5000个旅客受影响。行李也蹲甲规个机场大厅，希斯罗机场要求各航空公司缩减10%的航班来控制乱象。英国的易捷航空公司也宣布，今年7月至9月，拢总16000个航班会缩减7%。另外一个乱象主要的原因就是通货膨胀，劳工要求加薪。比利时20出现7万人大罢工，参加人也包括航空产业。布鲁塞尔20就因为安检人员的罢工，互机场被迫取消所有起港航班。Ici, je suis ici pour défendre le pouvoir d'achat des citoyens. Parce qu'apparemment, maintenant en Belgique, la démocratie est bafouée et donc on n'en sort plus. La vie devient de plus en plus difficile, le carburant, tout le gaz, le chauffage. 不过国际航空运输协会 IATA 20伫卡达调会年会中表示，虽然全球经济成长变慢，不过因为伫新冠疫情期间所累积的旅游需求增加，全球航空产业今年了起有可能大幅度缩减，明年有可能变淡。This year, 2022, we had originally projected losses of about 12 billion. We're now projecting that will be under 10 billion, 9.7 billion. I'm very optimistic, and I think the mood so far has been one of optimism. 若是机场欠工问题 ，IATA 原来有信心伫今年第4季前会变较好。不过 IATA 也警告，高油价甲通货膨胀，确实有可能冲击航空业。公司新闻金元庆编译。当地罢工的也有英国的劳工，因为钱变薄、薪水无起、物价直直起。英国的铁路员工要求加薪水，要求无偿，将发动30天来规模上大罢工。所以铁路公司嘛对外警告讲，这几天的火车拢会慢分。英国铁路大罢工发生了后，伦敦不少通勤族改骑脚踏车，有人回去用行的。 So many buses, they're all full up. So basically, I walked all the way through to Putney. How far's that? Just for people? Good 25-minute walk. 超过5万名英国上大的铁路工会伦敦地铁工会成员，这礼拜24日发动罢工，是英国铁路30年来规模上大的罢工行动。迄一天主要车站正冷清，只有20%铁路服务维持运作，打乱上班族。准备参加考试的学生，甲计划去参加一场音乐节活动的人的行程，也影响饭店业甲卫生部门的运作。 Tomorrow morning is going to be very heavily affected because the first trains in the morning will not be able to start up because people who would be normally working the night shift won't be signing on for duty. 劳资双方20最后谈判破裂，铁路海事甲运输工会无法度忍受通货膨胀压力，要求加薪至少7%。佮表示未接受铁路公司提出3%的加薪，因为这比目前9%的通货膨胀率较少。 Grant Shapps can come to the table if he wants. I'm not particularly bothered. He's dictating what they can spend, and he's dictating that they must make unreasonable changes in our industry, which includes, for instance, closing every ticket office in Britain. You know as well as I do, the employers are the people with the mandate. The employers are the ones with the technical details to negotiate this. 英国首相强生伫内阁会议上表示，全国铁路罢工会造成无必要恶化。工会表示，铁路罢工可能只是预告，不办的热天就会发生。那通货膨胀到10%的时阵，老师、医护甚至律师拢想要罢工，这也互人想到英国伫1970年代，因为工业甲社会大混乱，发生过不办的冬天大罢工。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听下来，法国总统马克宏执政联盟伫各国大选实处无过半，未来伊要组联合政府困难度就会增加。若新选出来国会议员，即届女性是比顶一届还佫较少。另外，专家嘛分析讲，未来法国的政治局势会佫较极端，佫较分裂。
法国国会大选的结果，反转马克宏执政联盟的绝对多数地位，美老上大领的左派联盟摕到130议席，加入国会上大在野势力。马林勒庞的极右派国民联盟失去10倍大进步，达到89席，为一个小党变做主流。各党新科技权26日开始来到国会。Donc j'arrive aussi dans cette assemblée avec une détermination, celle de faire et de mener la bataille contre l'extrême droite que le gouvernement a laissé monter et proliférer ces dernières années. Quand les problèmes ne sont pas réglés, eh bien, ça suscite dans l'opinion publique beaucoup d'exaspération. C'est aussi un des sens de ce vote, un vote de protestation. 执政联盟即摆取得230席，无法度占到过半，需要寻求其他势力筹组政府。马克宏的认定竞选支票，包括减税，将退休年纪为62岁延后到65岁等，经济改革真歹得到左派支持。传统右派共和党虽然失去倒退率，但都可能加做关键招数。法国一向是政治高度分裂的国家，即摆选举了后，国会两极化的情形也更加明显。Beaucoup d'enquêtes, c'était le désir des Français de rééquilibrer le vote de la présidentielle. Il y avait manifestement la volonté de ne pas donner à Emmanuel Macron tous les pouvoirs, une majorité absolue, et de lui imposer un certain nombre de contraintes, une sorte de mise sous tutelle qu'on a vu hier soir au moment de la présidentielle. Mais là, ça me paraît tout à fait clair. Le Rassemblement national ne fait plus peur, et cette puissance qui était solitaire et fragile lors de scrutins tels que les législatives, eh bien finalement, même avec un mode de scrutin majoritaire à 2 tours, elle y arrive. 法国伫政治上的性别平等记录无好，即摆议会大选了后，女性席次有淡薄下降，比例为顶一届39%降到37%。伫各国议会联盟185个中排33名。为要促进政府中性别平等，法国对女性比例低过50%的政党实施罚款。过去5年，共和党罚款上侪，即摆当选的女议员无到30%，也是各党上差。公司新闻是非常便宜。今日国际上抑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新加坡的卫生部是表示讲，因为发现一个高资的境外大病一件的案例，这嘛是东南亚的头一例。另外，伫东北亚的南韩嘛讲，伫南韩有发现2个高资的疑似病例。另外来关心美国今日开始实施防止维吾尔人强迫劳动法。国务卿布林肯是表示，美国有朝有志做伙打击中国无人权。那中国外交部是回应讲，美国是想要害新疆的人民无头路。来关心美国国防部前部长艾斯伯有表示，美国的一个中国这个政策已经无路用啊，爱调整。伊是俄罗拜登之前有讲愿意用武力保护咱台湾。另外，美国的国防部前官员包括士嘛，呼吁华府应该宣布一中一台政策，而且爱恢复美军驻军伫台湾。镜头转来，咱国内来关心新北市淡水有发生一桩食酒赛车弄死人的车祸。一个姓林的查某人弄死一个伫工地维护交通的工人。警方是调查，这个姓林的驾驶无驾照，而且阁有2届食酒赛车的记录，即马伊已经互收押。经过管制的路口，一只跑车呼呼叫安尼驶过来，车身向转一个，驾驶也是继续驶。现场有工人冲起来，要把这只车砸落来，因为有施工的人员去互弄到倒伫涂骹，已经无喘气，嘛无心跳。最近，然后晚上都有在施工，施工都有穿那个衣服，照理讲应该是你不要喝酒的话，别人都会注意到。砸缝的玻璃是弄甲规个脆糊糊，慢慢嘛落落来，规只车掉伫咧施工的点仔加路，有大型的机具吊挂。这个车祸是发生伫咧2:30暝2点。警方表示，这个姓林的查某人涉嫌食酒赛车，载伊做共道的朋友，经过新北市淡水的民权路，无咧看交通的指挥，弄入去施工的现场，还佫直接弄到指挥交通的人员，造成伊头壳骨闭气，伤了真严重。送病院了后，也是救无转来。对嫌疑人实施酒测值明显超标，全案警方依公共危险及过失致死罪移送地检署侦办，令同车女性有人一并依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35条处罚。这个姓林的查某人，毋但是无驾照驾驶，而且已经是第3届食酒赛车去互抓到。警方指出，伊的酒测值是0.77，伊公共危险甲过失致死的罪嫌移送侦办。这届因为饮酒赛车出代志弄死人，造成其他的家庭破碎的悲剧。记者综合报道。
其他消息来关心，较近的劳工为着了后，其家照护期间是会使去请劳保的伤病给付。目前已经通过2万外件，毋过若是有欠劳保的费用，安尼是领无的。毋过准讲有甲真正欠的拢6000啊，安尼嘛会使申请。伫劳保局外口，专门受理劳保伤病给付的柜台，不时都有民众送申请的文件来。受到疫情影响，较近的劳工伫居家照护的期间，会当申请领劳保伤病给付，也若会当领的期间，会当还头为4月初8开始算。我是摆摊的啊，所以那段时间就没有工作啊，也没有收入啊。对啊，既然就是这是算是福利吧。确诊人数比较多，所以最近送的件数会比较多。疫情的关系，生意不好，多多少少有一点补贴。民众普遍拢认为讲，这是一个袂歹的政策。劳保局表示，伤病给付是照被保险人平均一投保的薪水来算。从假日了后无法度上班，无法度摕到原底有的薪水的第4天开始给付，以普通伤病投保薪水上悬45800块来算，居家照护若是10天，上济会当领到5343块。也若为5月初8开始，政策有改变，居家照护缩短做是7天，上济会当领3053块。截至111年6月19号止呢，本局已核定23771件，不给付案件呢有544件，主要是以欠缴保费为最大宗。劳保局表示，无给付的案件，大部分拢是因为保费无纳，只要甲保费纳付清，就会当来申请。疫情影响生活甲经济，嘛影响到民众投保的权益。记者综合报道。镜头来高雄有一个国中的老师，和学生囡仔检举讲，伊伫上课的时，拢会用性能力来侮辱查甫学生。学校的性平会是认定讲，这个老师是性霸凌，也毋过认定煞拢无处罚。人本基金会不管，要求爱处罚，嘛要求爱调查校长敢有失职。高雄这间国中一个查某老师，去年上课时阵，用一寡无适当的语言侮辱查甫学生，和学生投诉。曾经用一些羞辱男学生性能力有问题的字眼来骂学生，然后受害人不止一个，然后是在班上公开的场合骂。人本基金会公布，女老师知影学生检举，佮伫上课的时威胁学生的录音。这个案件是发生伫去年11月，学校性平会以无人检举，决议无受理，所以后来人本出面检举。今年4月，性平会第2摆调查认定性霸凌成立，学校科学会说决议唔免处罚。3个性霸凌都成立哦，竟然还只建议只要惩处1个申诫。然后最后的结果是连1个申诫都不要记这一整个学校的方腔走板，校长要不要负责任呢？老师或是家长用一个就是很僵硬的、很僵固的刻板印象去框住的话，然后他又不符合这样的刻板印象的话，可能就会造成一些比较负面的后果。人本质疑学校包庇老师，校长讲，这个老师有时情绪反应较大，代志发生了后，一直请假到单。师生之间的互动他们觉得没有那么严重，不被记成阶段。针对无处罚老师的部分，教育局表示，案件会退转去学校，定做适当的处理。记者陈嘉文、罗伟做高雄报道。来关心新北市的体育处最近伫一寡运动中心有专工开一寡运动体验课，要互身心障碍者嘛通来运动，而且佫有请专业的教练。的时候，你的手腕也要跟开车一样转出去。新疆朋友对教练运动，新北市体育处甲雕塑性运动业者合作，对今年3、4月开始，针对轻度的新疆者开办免费的运动课程，希望因伫防疫期间嘛找有空间通好消套。简单的运动课程包含体适能或是我们有一些就是专门为身心障碍族群所设计的一些运动项目，像坐地排球或是一些轮椅击剑等等的。业者讲，因会观察学员的动作程度、情绪状况，安排适应的课程。新北市体育处表示，新疆者无像一般人，通随时找有运动的空间，所以今年才安排140点钟的运动课程，分做40点钟的阿佩运项目，甲100点钟的双台课程。
平常他们可能在家复健或到医院去复健，就是比较像器械式的复健，就比较单一无味一点的。那我们如果透过运动啊，比如说投掷啊、跑动啊、跨啊、跳啊，这些都可以运用他们那个大肌群的部分去做训练，那同时就可以达到他们的复健效果。新北市体育处表示，希望新庄者透过课程建立社交关系，嘛互家属有休喘的空间。因嘛会伫各区域内轮流开课，另外阿佩运体检课，会请国手教练团授课，互新庄者通家己选择适合的运动，课会一直排到9月底。记者陈金丽、徐凯新北采访报道。在地路边的反光镜对预防车祸是真有效果。人拢叫伊反光镜菩萨的张秀雄高当来，伫路边设反光镜已经超过19万台，也毋过最近传出伊不幸过往的消息。外口天也未光，这个老先生已经准备出动，开始一天的任务。伊是张秀雄，只要路边反光镜看袂清有垃圾，总是咱看到伊用腿贴骹，用布仔切。9年外，伊家己点点做善事，至少切过19万块反光镜。我这就不为己，我欢喜做，我无所求，我感恩心，我这就切心镜，继续切，切到我有一天要来离开人间以前，我这片镜要来个切落光。因为退休了后，看到车祸事故，发现反光镜真垃圾，烦恼人甲车的安全，所以导致的想法，改做反光镜修护员，走遍湘北甲桃园，甲反光镜切落清气看会清。真侪年前，这个做法，互大家知影了后，互人学落是反光镜菩萨。后人甲强悍，安尼阮安尼看，伊讲3、2斤就来啊，啊去到大流啊，这啊。这就是拢需要教家庭，这变咱运动无机。无私的奉献，互张秀雄得到交通部颁发的金鹿奖特别贡献奖。即马传出伊伫6月初过身，享年80岁。过身的消息，互各界真毋甘。伊的新妇也甲记者证实，感谢大家关心，希望延续大官点点做善事的风格，无受访问。其实张秀雄点点付出，也提高大家行车的安全。我们定期都有在做一些巡检跟清洁，好，但是有一些可能是在山区路段，好像一些北宜公路、北海岸等地点哈，都会去帮我们协助做擦拭。那相对来讲，它可以提升用路人一个更安全的一个环境。反光镜大部分设伫山区、弯路，也是市区巷仔路，防止视线看袂到，发生交通事故。镜面清气有助用路安全。张秀雄切反光镜看起来是小事，不过伊的善心照光人甲车，也照光大家安全返厝的路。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新眼界来关心叶石涛是咱台湾重要的作家，少年导演柯惠林就用3档外的时间，甲叶石涛一生翕做纪录片，带乡亲咱做回来看。作家咧创作的时阵，除了上帝以外，任何人拢无落帮忙伊。经历日文到华语书写的转换，也经过白色恐怖的黑暗日。台湾文学前辈者叶石涛先生伫戒严前独立完成台湾文学史纲，建构台湾主体的乡土文学史。面对孤单稀微的写作路，叶石涛以勇敢也惊吓。文学到底是啥物？文学就是上帝和特别的人降下的报应。叶石涛在生辛苦为台湾，留下真侪人对伊的感念。少年导演柯惠林甲感谢林正杰等人，面烂读23本的叶石涛专辑，也做真侪功课，甚至带11位艺术家，用3年多的时间结合动画、版画、行动剧多元的艺术元素，高规格拍一出，合作台湾男主叶石涛的纪录片。这要用身躯的语言去表达文字的语言。哦，这因拢爱经过这些反刍，才我都去呈现出来。伊的路，伊的文学价值，伊的生命，伊的精神，永远是当代的。即个经济待伫遐遮久，即马不艺，有人甲这土晓开，互伊大汉。所以这个不艺的过程，袂当单纯靠一个作品，爱靠众人去看。我想大家会当得到这满满的感受。下东派立委甲议员也到တင်報南北二路的電影院，希望招更較濟人回顧台灣現代史，也用這出下世代的藝術影視作品，讓葉石涛的台灣文學命脈有新的能量。記者阿明金曾派文台北報道。
昨天到位啊，嘉义县市云林台南这些县市是斗阵举办2022年的夏至艺术节。第7月初2就要起鼓啊！今年会用音乐游记做主题，而且有60场精彩演出。在家己的演奏之下，云嘉南4县市共同举办夏至艺术节开始宣传。文化部艺术发展署长表示，7年来透过县市合作，替下县市的艺术文化带来真好的发展。执行了这么多年，也非常有口碑哦。那也是我们文化部啊，其实我们在推动各县市合作里面啊，这是最成功的一个典范案例。这届夏至艺术节为7月初2一直到9月初4，云林县、嘉义县市甲台南市做伙推出艺术活动，其中云林县更配合台铁的火车，伫车厢举办艺文活动，希望除了艺术演出，也带动观光发展。不管从新营对开到斗六，斗六上车到新营这一段旅程，我们看完这样子的表演之后，然后可以在当地来逛它的景点，还有在当地消费。8大主题的活动，有60个场次的展演，同时各个县市各有特色，而且彼此的交流之下，让我们艺文活动更能够蓬勃发展。嘉义市文化局表示，这届用音乐游记做主题，佮邀请4县市学生囡仔联合举办创意的演戏比赛。60场活动有音乐、舞蹈、戏剧等等，希望提供民众通利用休热的时阵体验云嘉南地区的艺文活动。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早起看世界，来关心去年诺贝尔和平奖得奖人之一的俄罗斯记者穆拉托夫，因为着要替乌克兰的囡仔种钱，伊甲奖牌捐出来募款，落尾是募到1亿美金，大概是代表30亿。伊要甲这些钱捐予乌克兰，伊要用行动反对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的军事行动。在美国纽约，8月举行一场真特殊的拍卖会，要拍卖的物件是诺贝尔的奖章。Today is an International Refugee Day. Это не праздник. And it's not a holiday. Это день трудной, необходимой человеческой солидарности. 甲奖章捐出来是摕到2021年诺贝尔和平奖的人之一，嘛是罗西亚的记者穆拉托夫。Что делать, чтобы их будущее, как развалины убитых городов, бульдозерами не сгребли в какие-то страшные кучи? 穆拉托夫是罗西亚真有名的异议人士，捌创办《新报》这个报纸，前过去就反对罗西亚并吞克里米亚。今年2月，罗西亚军轰拍乌克兰，伊嘛无放弃第4权，坚信反对莫斯科侵略的行动，嘛因为安尼去互普丁政府点油做记号，称在受到打压。伊的报社嘛因为安尼就要关起来。不过穆拉托夫也是希望会当替乌克兰做一寡代志，所以主动把奖章捐出来拍卖。Outbidding $100 million on a bidder 303, then ladies and gentlemen. Done! Over $100 million. 这个奖章落尾是以1亿外美金，差不多31亿台票的价值拍卖出去，创下诺贝尔奖章拍卖纪录。真正拍卖奖章的人是摕到1962年生意奖的华生，伊伫2014年以476万的美金把奖章拍卖出去。穆拉托夫伫拍卖进前已经表示，所有拍卖收到的钱会直接捐予联合国儿童基金会，希望伊的行动会当招更较侪人甲乌克兰乌援。公视新闻，齐婉玲编译。热天到啊，日本即马天气嘛真热，当地政府是烦恼民众会着雪，所以有推出一项新的服务，就是倒冷气、租冷气的服务。一个月唔免开，差不多开400块，就通去厝内安冷气。另外，伫中东的伊拉克有一寡所在，因即马高温已经降到50度啊！若当地欠水、搁欠电、停电，互民众是热甲挡袂牢，形容袂输日子过是伫这活伫火烧地狱。无啊，雨伞饮料，夏至前一天，日本就迎接真夏日。全日本有184个观测点，量测到温度超过30度。天气愈来愈热，冷气是预防着雪的方式之一。这是日本最近物价真贵，甚至开冷气也互人伤脑筋。家族がいるときはつけたりとかはそうです。集まれるときにちょっと電気代がもったいないんで。为了兼顾民众健康，过当减少因的开销，基佑县新国市地方政府最近推广新计划，出租空调。向新国市租用空调无需要安装费，除了电费，民众每个月敢若付1900日元，差不多代票420块的租金。
5年后，这个空调就是用好的。今のご時世、物価高、もしくは電気料金がかなり上がってきているということもありますので、10万円、15万円お支払いするのはちょっと難しい。ただ、月々2000円弱であれば、年金生活でも安心して使用できる、そういったニーズはあったの。新北市去年有88人好亲像着刷送医，其中老大人就占6成。当地政府特别甲老人推广租冷气的计划，防止着刷悲剧佫发生。不过，伫中东的伊拉克，想要降温无遐简单。南部部分地区温度已经达到摄氏45度，若北部佫较严重，温度已经突破50度。والله اليوم درجة 52 وهاي اليوم طلعنا احنا ذا نقعد ما ناكل يعني هي هاي معاناتنا يعني لو نشتغل ناكل ما نشتغل ما ناكل هي هاي معاناتنا。伊拉克因为战争加政局无稳定，基础设施严重欠缺，大部分的所在长期停电停水，连吹电风都无。当地人形容热天热甲亲像伫地狱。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译。柬埔寨有渔民最近伫湄公河掠到一只上大只的正水巷仔鱼。研究人员即马证实讲，这尾鱼有要活300公斤重，4公尺长，这嘛创下全世界上大只正水鱼的纪录。柬埔寨渔民用青色的篷布，把大只的正水巷仔鱼为湄公河拖起来。这只巷仔鱼分数有3.9公尺长，300公斤重。超过2005年，伫泰国发现的293公斤的大只屠杀，这只鱼啊是目前世界上上界大只的正水鱼啊。So this is very exciting. It's very exciting news because it was the world's largest fish. It's also very exciting news because it means that this stretch of the Mekong is still healthy. 研究人员把这只分数2.0的巷仔鱼，号名叫做满月。这已经是柬埔寨北部伫2个月内通报第4只大只的巷仔鱼，而且都是保的。研判这真有可能是因较接西面的所在。为着要更加了解这种大只正水鱼仔的特性，研究团队伫因的分数点放追踪器了后，就放因转去。Bye bye. This world's largest fish was the first fish that the team tagged and released back into the river, and that means for the next year we'll be able to track its movements to learn about the stingray's life. 目前科学家正烦恼的是，湄公河当面临非法乌白掠鱼仔，甲塑胶粪扫污染的威胁。而且即马柬埔寨按算要起几啊个水坝，用来做水力发电，真有可能会大影响湄公河的生态环境。研究团队当正是希望甲泰国、柬埔寨、辽国甲越南等等的国家会当做伙合作，推动湄公河保育的计划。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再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是25度，上悬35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6度，上悬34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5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3度。外岛的温度是24度至31度。感谢乡亲收看，乡亲平安顺心，明仔再去9点，咱再会。